喺好耐好耐之前，人们仲系赤住脚走路嘅。而一个国王咧就到访某个嘅村庄，因为路面崎岖不平啊，有好多嘅碎石刺到佢嘅脚板又红又痛。于是佢就下一个嘅令命，要将所有嘅道路铺上一层嘅牛皮，咁佢以后咧就唔使再受呢个刺痛之苦啦。可惜杀尽全国嘅牛只啊，劏尽所有嘅皮都唔够铺路啊。虽然根本系做唔到嘅，但因为系国王嘅命令啊嘛，大家都只系能够摇头叹息。终于有个睇唔过眼嘅仆人咧，大胆就向国王讲：国王啊，点解你要劳师动众，牺牲咁多头牛，花费咁多嘅钱呢？你为何不只系用两小块嘅牛皮包住你对脚，咁咪将所有嘅问题解决咯？国王听咗之后恍然大悟，立刻就收回成命。传说中嘅皮鞋亦都系咁样诞生。喺英国西敏寺大教堂 Westminster Abbey 入边，盛传有呢个九百年前树立嘅 Anglo-Saxon Bishop 主教墓碑，碑文刻住：当我年轻时，我梦想改变这个世界。当我成熟后，我发现我不能改变这个世界，我决定只想改变我的国家。当我进入晚年，我发现我不能改变我的国家，我的最后愿望仅仅是改变一下我的家庭。当我躺在床上就嚟离世啦，我才突然意识到，如果一开始我仅仅先去改变我自己，然后我可能可以改变我的家庭，在家人支持和鼓励下，我可能会为国家做一些好事，然后谁知道呢？我甚至乎可能可以改变这个世界。无论你是国王、主教、平民、信众，哪个都好，要改变他人最有效的方法就是先要改变自己。心改变，态度就改变，态度改变，习惯就改变，习惯改变，人生就改变，人改变，世界就改变。